激怒他们之后，可不可以让我们的仪器啊什么有反应？让它黑，好倒插香，这也是非常不尊重临界朋友的一个做法。你们看到我们来会不会很开心？我们今天晚上带大家来旧百吉隧道，也称鬼隧道了。那这个隧道它有很多的故事，它在早期它是日军的一个军事据点。在去年7月的时候，我们因为以下这支影片。特地来这边做拍摄，结果拍到全部都是默剧，有可能是我们人为的关系，技术上面的疏失对，这样比较客观对那也有可能是什么外力的干扰，我们不知道。然后我们特地挑在今年的，就是鬼门开，今天是初4嘛，看看是不是可以在这个短短的隧道里面去搜罗到人家口耳相传的这些奇奇怪怪的现象。实在有一点点难想象，说这样300多公尺长的隧道，骑车骑30分钟骑不出去，骑超过半个小时还看不到出不去隧道口，这就是人家所谓的鬼打墙。我不爱骑。这个上次就有了嘛，对不对？台车上面它这个塑像，他妈你看。隧道放雕像，晚上走进来会吓到。看了大量大陆的探险直播，我看到有一幕我非常的好奇，到底是不是真的？那就是他探险完放了贡品，回来之后整个贡品发黑，包含香蕉、包含便当都发黑。那我们就今天就来试试看。会不会有这种情况发生？那刚好趁着14在录 EVP 的时候，香蕉没变黑，台湾的鬼可能比较温和，所以呢，我可能要挑战一些禁忌。接下来做的这个动作可能会触犯的一些禁忌了，最主要看。激怒他们之后，可不可以让我们的仪器啊什么有反应？我等一下再来问 EVP。让它黑，好倒插香，这也是非常不尊重临界朋友的一个做法。尝试看看，等一下回来看会不会气到把它吃掉。我刚刚倒插香，你们有很愤怒吗？回答我。你今嘛有就讲哦。我们现在左手边的仪器，你可以去摸它，让它叫一叫。你们看到我们来，会不会很开心？没有人要回答我，我要离开了。好，那3立新闻网，台湾前3大新闻网站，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94要客诉，2020台美4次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1名。人生惊叹号，台湾最温暖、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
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国内外大小事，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即时新闻不漏接。